现在是7月27号下午4点23，今天第一次开相机，原因非常简单，从早晨的9点钟到现在，一直在清理搬走之后的家。清理，因为房东说需要清理。为了省点钱，我所有的工作都是自己干的，拖地、擦桌子、吸尘。打扫厨房，打扫浴室马桶。然后近期呢，是很久以来第一次感受到这个肌肉酸痛，之前练健身也没有，有点真的有点像之前练健身的那种感觉。哇，好久没有这个样子了。所以现在呢，4点23分准备吃今天第一顿饭。怎么了这是？天哪，路上开了个大洞，想不到在这边也有路上有大洞。对不起，是他们切割开的，可能是在修什么下水管。哎，我现在好饿，好饿，好饿啊！在等这个车位。Come on。快点快点，我快饿死了。其实搬家这几天连续3天的不能正常吃饭，也不能正常睡觉，搬家以后我绝对要谨慎，绝对要谨慎，不能再遇到类似搬家的情节了。 Oh my god， 刚出来 Faster man。Come on, faster. 啊，女生开车好慢的。Holy cow！倒车倒这么久。Come on！哦。搞定 ，shit， 啊，我车停的有点歪 ，damn， 啊，天哪，好久没有正常的过过一天了。这个月6月我称之为搬家之月，因为从这个月的中旬开始到现在，就每天都琢磨着搬家的事儿，每天都要搬，每天。喂。到了，你在哪儿呢？OK。因为我平时是很讨厌喝咖啡的啊，刚才呢闻到旁边一家咖啡店的味儿，我都觉得我好香啊，就是充分说明我现在已经饿到一定程度了。我看到有一个可以免费充电的一个站台，然后可以充各种不同的线。各种。In the vlog? Yeah, I do. YouTube channel? Yeah, right. 然后呢，非常人性化，所有的商场都特别人性化。手机没电是不可能的，但是还是建议大家买大容量手机。搬完家之后第一件事情是先把网退了。刚才我把那个 model。就那个路由器还回去之后 ，O 了，以后再也没有网，没网。哇，今天点亮的杯。啊，这是一杯带有红豆的奶茶。据说红豆呢是可以补血的，我真的觉得这两天我失血过多，失血过多。
每次到一个台湾餐厅吃饭的时候，大家应该知道我吃的是什么，对不对？给你们三秒钟时间，三、二、一，麻辣牛肉面。好，我先吃了，真的太饿了。旁边是我特别喜欢喝的一家茶店，它里面卖那个茶呢都是特别小瓶小瓶装的，但是我之前买了一套之后，喝了一年只喝了一小瓶，它里面一个里面送16瓶，所以有时候茶叶真的是当装饰品用的。这太阳晒的。可以看到今天的天气是万里无云，万里无云。有一个人在等我的车位，有一个人在等。可以看到后面还是装满了两个箱子。哇，车里边至少40度，我天 ，Let's go， 开空调。咻，呜呼。但是晚上将近6点了，对不起，已经快6点了。猜猜我在干什么？对，没有错，不用猜，还在搬东西。Oh my gosh！ 让你们看看效果，车里边还是装满了零零碎碎的东西。我的烤面包机，我镜头罩，还有不知道什么东西的东西，还有几个盒子，盒子呀，盒子。搬家完成度98%，还有一些遗留问题。可以看到我车基本上装得满满的，实在受不了了。最让人夸张的，我发现一个特别好玩的东西，特别特别好玩。大家仔细看，这是一个停车库，停车库。然后这儿都是鸟屎，也就是说，我找到了一个燕子窝。Right there。 看看里边一个小鸟。妈妈回来了 ，yes。第一次看到妈妈给鸟儿喂食吃，我们就不要打扰他们进餐了。啊，这个车放满了东西，好挤啊！感受一下这个空间，感受一下，我把吸尘器都放那儿。整个搬家历程啊，大概要20天了，20天。今天有两个消息跟大家讲一下，一个是好消息，一个是坏消息。坏消息非常的坏，好消息一般般。有的时候搬家呢，给任何一个人呢都会带来一种物质上的损失。这一次搬家对于我来说损失是极大的，因为我的显示器坏 ，right there， 整个屏幕角被磕坏了，轻轻的磕了一下屏幕，整个就坏掉了。哎，这是我最喜欢的显示器之一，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一瞬间就没有一个显示器，这个显示器让我损失惨重。OK， 坏消息既然发生了哈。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，是祸躲不过呀！啊，好消息是，我收到一个包裹 ，Right there， 来自一行。OK， 让我用指甲刀，指甲刀把它打开，大家猜猜是什么？猜猜是什么？各位观众，来自于一行白色款
无人机，白色款，白色。这是今天唯一的令人欣慰的消息。现在8:15，到现在没有歇过，这就是今天的生活。生活虽然苦一点，但是从明天开始终于可以正常的继续下去了，正常的继续下去了。